大家好，由于这2天持续的暴雨天气呢，我们暂缓了对山体水库的探调。今天天气一放晴，我们就匆匆忙忙的来到了这条溪流，看看大雨过后会不会有好的鱼情。好嘞，我们出发。大家看，持续暴雨过后呢，你看今天这条溪流的水色，黄中带绿，绿中带黄，这种水色呢，也是溪流里面的极品淡水鱼频频出没的时间段。关键呢，我们还得找好位置，我们得找一个结构好的缓流区。这个时候缓流区难找啊。找到了这么一个回弯，下面的回弯好像水流挺缓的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朋友们啊，我们沿着这条小溪的下游连续走了10几公里，终于在这么一个茂密的灌木林的里面找到了这么一个深塘。这个深塘好漂亮哦，而且水流不是很大。像这种水色的话，网上的鲶鱼、靠边的鲫鱼会非常的多。抓紧时间找钓位搭钓台。我们把钓位选择在了这个溪流深塘的中段，水流会比较缓一点。刚刚我测试了一下，这个钓位的水深大概在2.5米到2.8米之间，所以我们今天选用一根官威的无法一本并记戟15尺的。同时我们搭配一副0.8、0.5的线组和一只米吉江湖 BR05 的2号漂。我们今天的主要目标鱼就是鲫鱼跟大花菇，所以我们今天的底窝就用老汤维他米。饵料的话，我们今天就选用一份第一猫的腥味的饵料。娃哈哈纯净水少不了，这种搭配真的是绝了。好嘞，现在是万事俱备，只欠鱼饵了，朋友们啊！我们开始钓，看看暴雨过后的溪流深塘会不会有意外的惊喜啊！哎呀，开缸鱼。哇，这么长！西哥，西哥双飞。这个芦苇荡真的是辣条的天堂啊！我又连续看见2条辣条了，从我这个钓台边上经过。哎呦，一个黑漂下去，一个大螺丝。这个大螺丝吃口还很猛哎！会来条大的。什么大的？花菇。有花菇。真的。我得钓到花菇。钓不到花菇呢？钓到了，喏，花菇。花菇1条。要么1、2个不到。小花菇。2个指头这么大的。这个季节钓鱼啊，真的是麻烦，一会儿下雨，一会儿又不下。哎，一会儿嘛又走水，一会儿嘛又不走水。这个西哥还挺大的，前面那个破不好看吧？这个西哥可以，个头挺大，2指宽。好了。哎呀，还是这种西哥，溪流里面的。哎呀，太迷你了，一时钓吃。
朋友们啊，现在呢已经到了下午4点多了，我们再增加一根5米4的档子，往上挂蚯蚓，钓大鲶鱼。我们的目标鱼鲫鱼的话，也只能是傍晚跟晚上了。白天的话，小杂鱼太多了。来了，来了，好吃吧？没有啊，黄辣丁一条。网上过来的啮鲁上鱼了，躲在那个草丛里面也不怕蛇咬你。看一下，大一点，一根大，你大，吓人！哇，这个可以，啊，差不多。可以，这条可以。哦，你用的是大蚯蚓还是小蚯蚓啊？等一下，你搞跑了哎！哎呀，你拉点起来，你先拉点。我的乖乖啊！我操，这条大！可以。我操，这条大哎！这个是啮鲁网上的宝贝儿。突然现在又涨水了，我们没办法，只能把钓台往后面移一移。哎呀，啮鲁，你有没有听到上面发水下来啊？朋友们啊，现在呢是上午的5点半，我们起了一个大早。昨天晚上我们连夜换了位置啊，换到了这里，水流依然非常的大。没办法了，我们看看今天会不会有意外的收获哦，在这个钓位。听说这里的大花菇是出奇的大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这个运气，开启新的一天吧。哎呀，这里的水流太大了，我们现在只能钓焖缸了。是挂底了吗？明显的抖缸哎。挂底了，还挂一条鱼上来，你看。哎，难怪我说有动作的，一个钩挂底，拉断了，另外一个钩把它给挂住了，奇怪了。第一条啊，黄辣丁。朋友们啊，我们刚才那个位置不好，就做了一条黄辣丁。我刚才找了一个漂能够立得住的一个地方，就在这里，这个桥的左手边广流区，这里挺好的。大眼睛，第一条，又是大眼睛。这边好像有鱼钓到。大眼睛，也可以啊，要吃钩就行了。那里没有吃到吗？那里有一共钓了5、6个钟。小鱼啊，一点点大，那不见识。又是双飞，哎呀，这大眼睛！大家看，这个不知道是什么虫子，老是往我眼睛里面装这个虫子。
全部是。你眼镜一打开，我又飞进去了，不知道什么虫子。眼镜不戴起来，它就直接往你的眼睛里面装，这种不知道叫什么虫子，太讨厌了。大眼镜。朋友们啊，现在呢已经到了中午了，太闷热了，看样子又要下大暴雨啊！我们现在躲到这个防空洞里面，先凉快一下。太闷热了，太难受了。哎呀，现在这个鱼真的是太难钓了。我们一会儿过去再守一下。这个虫太多了。朋友们啊，现在已经3点多了，下午啊。哎呀，没想到大家都说南溪江的资源差，像这条溪比南溪江还要差，害得我们昨天晚上凌晨12点钟跑了80-90公里跑到这里来。好了，不钓了，太难钓了这里。我们下次去找一个好一点的地方再钓。好了，再见。看一下鱼货啊，全部是这种小拇指头这么大的，应该是小眼睛，不好玩。鱼要吗？小鱼给你了吧？有些小的都掉到那个，有些小的都掉到下面那个屁股洞里面。下面掉下去一条好了，漏掉。那下面能有一个。它这个是装大鱼的。往前面摸，扔上来。都是大眼睛啊？不是，都是大眼睛，都大眼睛。有几条是其他。你那洞，那个后面下面太大了。